抑郁症秘方：菖蒲15克，茯苓15克，醋白芍15克，醋青皮15克，醋郁金15克，醋香附15克，姜栀子15克，姜半夏15克，胆南星6克，化橘红15克，海浮石15克，川贝母15克，广木香12克，枣仁15克，灯芯朱砂。为因此方我治疗抑郁症和精神分裂症都非常有效，一般10副到20副即可痊愈。这些年我治疗糖尿病的方子：天花粉30克，麦冬10克，五味子6克，生地黄10克，玉竹20克，石斛10克，玄参10克，葛根12克，地骨皮10克，山栀3克，莲子10克，生石膏50克，知母10克，天冬15克。加1个加号，每天吃1片加2个加号，每天吃2片，吃15副全好。这些年来，我治疗支气管扩张、卡血用的效果不错的方子：青黛6克，瓜蒌仁9克，海浮石9克，炒栀子9克，诃子6克，墨旱莲10克，白茅根10克，阿胶15克，氧化白芨10克，藕节2枚，水煎服，每日1剂，分3次2副，5天为1疗程。服药期间忌酒、鱼虾、辣椒等辛辣刺激之品。这些年我治疗耳鸣效果比较好的方子：耳鸣1剂痊愈苍术汤：苍耳子15克，猪脑1个。用法：以上2味药共煎制大半碗，喝汤吃脑子，每日服1次。此方临床应用疗效显著。病例：堂底下村李世纯耳鸣半年，服1次就痊愈；右例：乌阴村张乾云耳鸣半年，服2次即痊愈。这些年我治疗脂肪肝效果比较好的方子：中药山楂、焦山茶各250克，丹参15克，首乌150克，泽泻100克，草决明100克，药全碾成细末，每天早晚各用温水服10克，1月痊愈。这些年我治疗肾结石效果比较好的方子：中药白茅根、威灵仙各60克，水煎服，每日1剂，早晚各1次，10剂并除。治疗常年咳嗽用过的效果比较好的方法：板油或者洋板油4两，红糖4两，开水半斤，一起放锅里熬煮成糖浆装瓶备用。服用时1次1汤勺，兑半杯开水融化服下，1日3次，连服10天，镇咳消炎。